幸福好滋味，水好料理。哇！大家上欢喜、上介意的时间就到了。对啊。啊，你今日你来在要来找我？因为我就是迄天吼，我去迄海产店，啊，食一盘有葱啊，佮有牛肉，迄什么蹦来蹦去。葱爆牛肉还葱啊？对。葱啊，炒牛啊。迄天我就是去迄菜市场，好，然后买迄肉，佮买葱。你就买等于家煮好嘛？我想讲迄足简单的，啊，就炒安尼，那食落去就感觉是减一味，迄气味就无掉。所以我就听迄厝边讲，迄阮姐话迄足厉害，迄随意塞。哦。随意塞。所以我想讲，来恁兜算者。哦。看你会煮这道菜无？无，这无问题啦，因为大家拢知。咱社区吼有迄汉超西体类，伊就是你若有要运动，就是去吹。啊，若有指甲问题吼，你就来吹我就无问题。好，安尼我就是找对人。来。好，无问题。嘿，来，今日先传这个牛肉吼，啊，牛肉是讲你要炒吼。嘿。咱伊这道是用炒的，毋是焗炖的，对，嘛毋是煮汤的。对。所以咱牛肉要炒的肉吼，尽量经迄种较无筋的，尽量就是。找这种，莫伤做迄白色的筋，炒起来较袂遐嫩。啊，咱共款吼，咱牛肉一定爱烧生者。爱生者。啊，一般吼，内底会使用米酒吼，啊，你嘛会使吼，拍一撮水落去。拍水落去哦。嘿。是安怎爱拍水？倒一撮水甲米酒共款，就是互伊一撮水分互伊，有水分落去吼。炒起来较袂伤大对无？伊嘿，对，伊肉内底伊，其实咱这买伊种无泡过水嘛，啊，你有一撮水分互伊入去吼，伊这肉吼，伊的纤维吼，会甲伊水输入去，啊，输入去，咱等下生好吼，关顶搁下一寡迄个油。哦，下油，是安怎下油？这等下我再甲你讲，来，咱先下撮豆油吼。豆油。嘿，豆油差不多。豆油凊彩拢会使嘛？拢会使，但是你要试哦，因为无共款白煮的豆油吼，有甜的有咸的。对，伊的咸度无共，甜度无共。吼，啊，一撮所以迄豆油袂使经伤甜的对无？甜的嘛袂要紧啦，咱莫炒遐多甜。看你家己的口味。对。好，啊，一撮白胡椒粉。白胡椒粉。嘿，啊，撮香油。嘿，我应该互你提者，较袂。提者。较袂你那种拢无空过咱。对，我无啥物空过。喂，你甲我讲，我家己会晓。你安尼较有参悟的感觉。对，我即嘛是来学做这道菜的。对。来，迄爱生偌久？看你肉的厚度，像咱今这个牛肉片吼，薄薄啊，其实炒5分钟、10分钟就会使啦。哦，安尼大概小个辣啊，这时阵吼，咸正辣好时阵，太白粉来。太白粉好。太白粉来。遐放一点仔就好啊。嘿，忙可以伤多。是安怎爱放太白粉？太白粉吼，等下伊咱这牛肉吼，伊表面吼，有一点迄个安尼稠迄种，包起来甲伊的迄个牛肉汤。我知，迄汤甲汁用收伫内底。嘿，较袂你咧炒的时阵吼，伊的肉汤会入去走出来，会拢会漏掉。收汁的意思。嘿，对，啊你安尼来，这互你拌一下哈。好。你甲温料啊哦，茫甲迄包弄安泡过。好。温料拌。哦，这时你看混落去是毋是感觉足大？对。来，足大先吼。可以。我拄则讲加水嘛，加一撮水分落去。咱肉食起来吼，较袂遐柴，较袂遐大。啊，你拿豆啦吼。啊，我来切一寡姜。哦，你一般想讲，葱啊炒牛肉，毋是干那葱啊安尼吗？嘿。我讲葱啊吼。加姜哦。葱啊甲姜是好朋友。我讲无加啦哦。葱啊甲姜吼，葱啊是芳。啊，姜吼，佫是伊迄个清芳足重的，两项加来搭迄配料哦。无怪。我就是减一张迄气味无共哦。而且我讲牛肉无安尼盐。无安尼鲜啊！无安尼鲜。你接落去炒。嘿。你接落再炒起来像牛肉干啦。你看我就是，我看起来就是袂晓煮菜，然后去食着啥好食，我就想要家己做。啊，做了感觉就是讲吼，还是吼袂使，你知影吼？原来才有足侪迄撇步啊！袂啦，其实做菜吼。啊对啊，我想要问你，若是讲阮囡仔无要食牛肉的时阵，要安怎？哦，袂要紧啊，你无食牛肉吼，这样菜配料拢共款，咱只要甲牛肉加做，看你啦，爱食猪肉掺猪肉，啊无吃爱食鸡肉掺鸡肉嘛。哦，猪肉甲鸡肉嘛。拢会使。哦，炒鸡肉无食过呢。倒一撮迄个。倒啥？迄个沙拉油落去。哦，沙拉油。爱偌济？倒过来，较加落袂紧。做哩落免惊。遮济？嘿，免惊，过来。哦。好。嘿。你看哦，咱的油落去吼，你注看者。
这油倒落无，肉拢贵5块甲薄掉。哦，迄个全部拢安尼。安尼等下你煮的时阵哦，第一点就是你煮的时阵，咱肉未急急规完。这就对了。吼，未安尼炒个规完啊，和个规完，拢炒袂散。啊，过来就是吼，伊个肉汁吼，会拢会爆入内底。啊，所以吼，咱通拍一撮水落去，再咸正啊，肉汤吼，炒个吼，老的咱咧食的时阵吼，炒好咧食的时阵吼，拢足有汤的。来哦，啊，咱一个葱啊吼，咱分这两边。这葱啊白的时阵吼，葱啊白部分爱落去煸。葱啊白先煸。葱啊白爱煸互伊芳开出来。我葱啊拢全部甲伊落去煸。做伙落啊？无做伙落。咱葱啊白的部分吼。较芳吗？咱先先甲摕落去，甲当做欠芳的。啊，咱的葱啊白吼，甲当做青菜。配食。安尼食起毋则袂干那咧食肉。对，安尼较清爽。嘿，即个迄个葱啊白吼，甲恁一包，咱用安尼切。安尼切的。安尼切粗的。是安怎？安尼炒起来，等下看起来就像青菜。你食的口感吼，嘛较好。所以欠芳是爱放迄白色的。欠芳去这边。对。安尼即嘛？好，迄好了哈。嘿，好了。来，给你看。来，温度先个关键。足期待的。就煸一下哈。因葱啊规支拢白白对吧？对。你煸啊，有安尼烧啊，恰。恰。葱啊已经。我看到啊，恰。恰了，有无？好，已经恰了。安尼就好吼。嘿，这一定爱炒出来哈。安尼姜。第二个就是放姜哦。姜甲蒜头。因为姜较好煸对无？对，安尼蒜头吼，下一半就好。嘿。下一半就好哈。来，咱的牛肉好来。牛肉来。嘿，牛肉好来。我帮你来。这个时阵吼，咱的火拢蛮紧碎哦。同款的火。因为讲迄个温度足重要，为吼，为妈妈。菜就是迄海产打迄个气味，对无？惊臭会焦吼，所以火甲紧碎，哇，温度降了吼，迄个芳气就呛袂起来。原来是。对。这敢要炒足久的？免，因这牛肉薄嘛。嘿。变色吼，就差不多熟啊。来，豆油。这阵烧吼，豆油一定边好落去哦哈。是安怎？边边温度才有够啊。安尼才会芳对无？安尼迄芳气才会出来。原来你边边我拢去正中间。米酒哈。好，米酒。即摆差不多有4分熟了哈。咱这葱啊买下来。哇。好。若有食咸的辣椒，即摆好落袂要紧。若唔敢食咸的吼，辣椒较尾啊才落袂要紧。上尾啊才落，互伊配色就对啦。配色安尼较水啦。对。哇，真正是。我拄着蒜头，为什么分两解？第一解有油就煸过。芳开。迄个芳甲迄个料吼，我用我掺葱啊做的落吼，伊无煸过，出来迄个两种蒜头的味。已经你看咱的葱啊炒倒就会使啦。安尼好，今日来迄个汤一丝啊，迄个乌醋红哇。乌醋。嘿。呀。汤一丝啊哈。乌醋，上尾乌醋吼，我来顶边啊哈。嘛是顶边芳开，我知。嘿，好，胡椒粉搁放偌济。好，胡椒粉。乌醋落去了，芳开都无共呢。对，拢无共。真的。胡椒搁来刷。安尼就行啦。安尼好啦。安尼葱啊炒有无？简单无？简单。有 OK 哈。OK 来。等于做你呾食看卖。好，无问题。安尼你的观众朋友大家换，等于试看卖啊吼。葱啊炒有肉。